第二次发言，就是我觉得我们还是要回到一个很基本的逻辑问题，就是为什么这个再利用内容是以赵老师的报告为准，然后开始做可行性评估，然后开始做了结案报告才能公告。我觉得这整个逻辑非常的没有民众参与的机制。对，我觉得在场的各位对这个有非常多在利用想象，但是为什么我们是用现在文化局的这个程序来进行，然后公听会大家讲讲意见，我们这些意见不会进入可行性评估啊？都会纳入程序。对，会纳入程序，但是可行性评估可不可以做这件事情是还是由你们的主轴在进行嘛？对，那例如我举一个例子，高雄市政府将黄埔新村数十栋的建筑一期的开放，让没有资本的人都可以零租金进入。然后你要在里面提出你的计划，你做公益使用，你要在维护环境什么。像刚刚提到，我们争取到3000多万经费，我完全赞成3000多万全部来做安全环境的照顾，让居民觉得非常的舒服、干净、清洁。然后，但是一栋栋房舍需要花这么多钱来修吗？我们如果开放给10个有兴趣进驻、零租金进驻，他可能花5万、10万，他自己自筹嘛。他进去做他的艺术使用，做他像黄埔新村有德国剧场，刚念完硕士的回来，他年轻人没有什么钱，2个人一起住进去，每天住在那边，开始做一些社区营造，开始引入一些他们想象的剧团的资源放在里面。那这种很多元。完全不需要什么小公司资本就可以很用民众自发的这些机制，我们在今天的可行性评估，我们在赵老师的再利用方案里面完全没有看到。对，那我们现在质疑是文化局为什么对再利用想象这么的狭隘，然后一直照着公部门既有的程序走。对，那所以我觉得其实是建议文化局多去看看各种。不是用促参法，然后甚至就算新公馆用促参法，我也觉得没有问题。我觉得不是促参的问题，而是谁进驻的问题。就像刚刚说的，后栋就必须是商业使用，为什么公共空间就必须有一部分的商业使用去支持它的非商业使用空间？这还是在财务平衡的思考逻辑上在进行嘛？但是如果今天是黄埔新村，我们就开放，因为历史建筑没有修复的一定要的修复标准，它不是古迹，它可以再利用的范围非常的广泛。那为什么高雄做得到，新竹就一定是促参，一定是有资本的小公司、大公司进驻？那我觉得是各种可能，希望文化局多考量了。谢谢。现在是我刚有在看过，你们其实是在还蛮前边的阶段，就是要听大家的意见，对于这一块土地。上面还有这些建筑物要怎么样子做些什么事情？所以刚才这位林小姐讲的，是一种构想，可能还有其他。我看王俊秀王老师可能也有他的构想，就是你应该先把这些构想通通收集过来，然后把各种构想的做一个可行性分析啊，而不是只有现在你这样简单的一个东西，我也看不出你的东西在干嘛，就是整个建筑物就是做一个博物馆，然后旁边。可以走进去走一走，那很奇怪。其实如果我一个在地附近的居民哈，其实我们新竹市其实很缺乏那种可以让大众去使用的空间。譬如说，我以前会想象，这个文化园区我们做有一些展演活动的空间好不好？我觉得那也是一些想法。那林小姐觉得说，其中有一些房舍可能可以来给在地的一些对文化有兴趣的一些什么团体来进驻，那也是一个很好的构想。那究竟这整个范围里面要做些什么事情，真的可以有更开放的思考方向啊？那一个建筑物就真的只能做博物馆吗？还是还有更宽广的想象空间呢？是不是能够邀请他们更多的有兴趣的提供想法的这些民众人哈？另外再坐下来，大家好好的提供一个想法吧，是不是这样会更有创造力出来？然后我们在地的里民们他们希望什么？然后我们有一些文化想法的年轻朋友们，他们又想些什么？是不是可以融合在这整个的
范围里头，我觉得要有更开放的想法，好不好？另外，我对那个刚才那个王老师讲的什么228公顷要做什么历史现场，重现那个，我再跟老师请教一下，那个到底是什么？我开始有一点奇怪检查啊，那这边以后所有的开发都要又纳入另外的一个机制再来讨论吗？再来审查吗？有一点害怕。OK， 好，再跟老师请教，谢谢。说好，你是我们见过面，我是大英生活 Life 的志翰。那其实，在一开始的时候，我们有提交一个计划书给文化局。那可能他们也有他们难处啦，因为毕竟点交的状况上，还不是你们可以决定的。那可能现阶段的点交是不是已经完成了？那其实我是很好奇说，因为在座其实有很多人会觉得说，是不是已经等了很久？那其实等很久有很大段原因是因为他们对这整个大英生活整个印象现在已经整个是空窗了，因为没有人可以，其实没有人可以进去。有很多人他其实是有他的想象，那其实在这整个计划里面，我想文化局这边可能也很需要一些大家想象的投注。那不光是我们，其实我们有知道有一些老师，那他们会带着以前他们会带着学生进来这个地方。这些学生他们虽然小，他们也会抛给我们一些不同的意见，我们都可以从他们身上收集到。可是其实现在是很可惜的，它已经整个空窗化了。那没有任何一个人可以去接触这个场域，去产生想法。也因此，到了这个地方，大家可能也不太清楚说应该要抛出怎样的想法。所以是不是我想说，是不是文化局有没有办法是开放这样子，像我们这样子的团队，或者是其他团队，有没有办法零星的进去做一些讨论或是小型的活动？其实，在还没有关闭之前，我们有跟民众一起办了一个捐印的工作坊。那这个工作坊，其实我们不只是打扫，我们在里面办的工作坊，我们的目的是希望让已经有一点颓败、可能有点腐朽的大烟囱，它再回到它有一点家的感觉。我们只是希望这样，可是我们的资源是很有限的，但是至少我们可以让它有一点活力。那是不是像其他这样的团队，如果我们可以跟文化局一起做合作的话，那可能有更多的机会。那慢慢的，它可以不用一次都修复完，它可以是局部的、慢慢的点装。那我们在里面产生想法，那我们也可以再继续讨论。我想说，是不是之后也可以有这样的机会？谢谢。我第二次发言啊，就是这个我们新竹文教基金会对于这个附近，我们已经向那个文化局跟文化部申请日本海军第6燃料厂区村一建筑群的这个文化资产的这个申请，是申请它的历史建物的身份跟聚落的身份，是这个还在讨论中。然后现在把这个大烟囱的这个放进来，然后再加上说那边的一个整个大园区的这个考量。那我们今天在做这个小计划，如果通过了，或者是如果不通过，那如果跟以后的那个大计划有冲突的，那是要听谁的？我要请问这一点，就是说，这个是一个今天我们今天讲的，因为界定范围是小的范围嘛，只有大烟囱这附近。可是这个整个大的整个2战园区的规划其实是更大的，包括那个海军第6燃料厂那个1、2、3、4、5、6、7的那几栋建筑的身份，都已经在讨论已经在讨论中了。那现在你那么快就去做别的规划，我觉得是一个浪费。再来就是说，既然已经点交了，我请文化局一定要已经点交，现在就在你的那个。在你的管辖，是你的权利，也是你的义务。拜托你把它保护好，不要再像上次一样，就是不要再让随便的人乱进去，去污染、去弄脏，也不要让人
人家去拆毁，已经拆了2栋了。上次已经拆掉2栋，对不对？一个2号是有身份的被拆掉了，然后1号厂整个都拆掉了，是不是拆掉了？到现在有没有追究责任？没有。好，那个时候还没有点交，现在已经点交了，拜托你们要好好保护。因为呢，随便的人就可以进去，随便的那个，然后呢，这边居民就不是说你把它围起来就好了，拜托你要积极一点。这个现在已经在你的管辖区了，已经点交了，不是吗？不会嘞，到现在嘞，你们都说点交了，到底是怎么了？这个部分可能是要跟国防部，对呀，因为不是跟市政府领的。对，你们不能把他的责任推过来推过去，他们点交的时候，那你应该也要帮我们催一下啊。对呀，还有的是钱没领呢，可怜呢。了解一下他帮忙。对。有提到那个大的288公顷，那个赵老师有研究过，就整个的海军燃料厂是总共288公顷。那历史现场再现，不是说他要拆什么，不是，而是说你至少知道，像清华大学的成功湖，以前就是二燃的消防湖啊。可是清华大学的师生完全不知道，立个碑或立个什么东西说这个以前曾经是什么。然后我住的光复国宅是以前六燃的总部，基本上没有人知道了。那有一个说明，然后里面有一些过去的老碑碑，曾经有丰功伟业的，它有故事，全部在里面用电脑也可以看到。意思是这样，不是说要拆掉要保留，不是，而是说整个。所以赵老师要做一个图，说288公顷，如果去套图啊，这个以前是这个，这个以前是这个，那现在当然不是，可是至少知道，对，是，至少知道它以前是什么啊。对，这是一个。那么第二个是那个，我们这边因为是燃料厂的关系哦，各位知道，我们有全世界少见的油槽，好漂亮哦，那个油槽很大一个，那个除油的，那个是完全是宝贝啊。哦，那有一个建工国小已经用了，可是很多还留着，那个未来可以变成咖啡厅，可以变成音乐厅，你看看那个是多棒的资源，所以这个肯定要做。那最后一个是那个社会参与式的文化保存，这个是现在很多国家做。刚刚那个林老师有谈到过，就是说像竹北啊，他曾经把那个空屋就租给那个艺术家，艺术家不要交钱，你1个月交1幅画给我就好，用画抵租金啊，就画画抵租金。那还有很多就是社会参与式的，就是你让那个清华的同学们，他们本来要租房子嘛，他没地方住，那如果有这个房子他可以租，他就负责文化守望跟环境清洁。如果他说好，他就帮忙做这个事情，但是他没有房租。那这个事情叫做社会参与式的文化保存，就会让很多年轻人可以进来，他有感。那也许这个也是一个想法，所以大家很赞成你的话，说把一些好的 idea 进来，然后放到里面去讨论，我觉得是很棒的事情。谢谢。我是新竹市民，我的户籍在东区。刚刚一直提到我自己有点讶异哈，因为平常我们都在专业讨论的内容，跟要面对民众应该是不太一样。说真的，那个要面对民众要讨论东西，民众一定要马上可以听得懂。今天的东西是有一点那个，我要跟那个承办单位讲一下，真的要让市民知道要做什么。并且，其实这个想法已经前后有好几个不同的版本，那可以让市民知道每一种不同的版本它的可行性是什么。我觉得这可能最直接。那这些内容，对市民来讲太遥远，真的太遥远。那还有另外就是整个社会快速在改变。刚刚Alive提到很多的黄埔的，我也特别注意到。我觉得文化局的确可以想一想。当我这几年跟着市政府，因为大烟囱我已经经过了4个市长，那我也越来越了解到为什么台湾有很多好东西，最后还真的做不出好结果，我真的非常遗憾。这个很多年前还没有指定为历史建筑的时候，我曾经做过噩梦，大烟囱被拆了。那个噩梦里面有另外一个人今天在现场，就是王俊秀王老师。我们2个人在噩梦里面是站在废墟上面，所以说我们真的是这样子。那现在保下来了，但我们很希望它的第2春赶快开始。那我觉得今天我刚刚也听了很多，是不是要走促餐这个？我自己坦白讲，我看了黄埔，看了很多其他地方的案子，
我觉得民众的力量是可以进的，因为很多县市不见得有民众的力量，政府就要站出来。但是新竹是很不一样的地方，我的老家还在学服务，我从小就在学服务到现在，所以我觉得当地居民希望打扫的，我觉得赶快让他们知道政府关心他们立即的需要。那我觉得年轻人的声音看怎么样纳进来。那就说这上面一些透视图是我们在调查报告最后所提的，但其实